车教授，职人洗车用品专卖。耶、yeah, ，大家，我是科比传教士。哎，我们今天来土城收一台公益车，拜拜。2005年的 Artist。啊，照片我们那时候我稍微看一下，照片是看起来都还行，银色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托塔的版本还蛮多的，这个比较新的。这个又好像比较新一点。这个比较新的，我那好像02的啊。02对。对，啊，这个是2005年的。贴纸还在。贴纸还在。然后水箱架还在。我看有没有水，不然它开不回去。咦？它是卤素的灯泡。车子我讲了，引擎脚比较麻啊，确实是比较麻一点。然后这个我们的干爹又能出场啊，对啊，这个是没有破格，那你看这个时候太阳晒晒就暖掉了。里程数19万9000，啊，这是没有天窗的。怎样？这什么？这里还有一层。我刚刚看这一层，你知道我刚刚再来一个动作是什么吗？什么东西？摸这里。那什么？这是什么？空车。哦，正常不太会去装这个，感觉它应该还好哎，应该弄回来很久，弄回来再帮你确认一下，这样看不出来嘞。对啊，这样看不出来。我看这缝隙其实也没看不太出来。哦，难怪屋顶会很翘起来。哇，这个就是之前黄色的嘛，有烤过啊，太阳晒，这里就一点点。哎，假如我变。挂掉。对了齁，它是 1.8J 版的。J 版是什么意思？ J 版以国大来看， J 版是最低的，最低阶的。最低阶。对。可是啊，它也是很漂亮啊。算还不错啊。对啊。一般来讲，如果载客人，这个会快烂掉，椅子会破损，这边进出通这边嘛。啊，再来就是吼，你看，它这个就不见了，它的儿童安全锁。啊，因为你载乘客是不允许锁起来，不然如果假设是女乘客，她跑不掉，所以这个都要剪掉。所以那个蕾丝布也有可能是计程车留下。应该不是啊。哦，不是啊，可是那个年代。它很流行啊，好像大家都还蛮流行弄这个东西。对，它其实你看哦，它椅子都还算蛮漂亮。它椅子还 OK 啦，状况都还不错的。我知道了，我查一下里程数准不准。查到了，有啊，应该是没有错了。可是它有一次打错了，现在大概19万9嘛。嗯，好，它变成你看109年的时候是18万。啊，110年的时候竟然变8万，他把一拿掉了，打错，手写，隔年又回来了，变成8万差很多。欸、对啊，反正我打错啊，我之前看过有电站打0的，还是10公里的。你搞懂我好乱啊！这个都应该回去啊，再检查一下。人家轮胎，哎、欸，蛮深的，哎、欸，今年换的，23年18周，轮胎不用换了，很新。这个是之前是爸爸在开的，啊，爸爸那时候就是曾经一度去当计程车，他是买没多久就身体生病，就没再做，又刚改回来。嗯，之前都是车主他老婆的姐姐在开，算一只小姨子，小姨子是妹妹吧？哦，大姨子在开，对，啊，现在用不到了，也舍不得，所以才叫我们来收。虽然他当过计程车，可是整体来讲，哦，以这个车子来讲，19万其实也不算多。刚刚有查了一下，哦，内装其实就。比我们那一台20几万的还漂亮，它真没什么破损。啊，因为我为什么要看后面的原因，就是说，如果假设今天椅子换过，它就不会有那么的一致的颜色。颜色这个是一致的，就没有换过。好，你换回这换回，也刚刚两个不刚，前后座也会不一样。那时候考完漆到现在，漆没有再考过了，难免的一点小刮痕那些啊，不保感，前保感也有一点。好，大致上看起来没有大撞，那还 OK。应该是可以吧，所以可以过，可以过吧，可以啊，你觉得可以就可以，你觉得可以啊，因为以他这样讲法跟看起来的状况是没有什么出入，所以功率不需要调变完，不用，对啊，对啊，好，那应该是可以。可以了哈，我走了，好，拜拜。
公益车收到了，肚子饿，我们来吃个饭。好，我调料一下羊肉，因为我不吃牛肉，所以我们吃羊肉。你不吃牛肉？不是香菜，九层塔。九层塔也有味道啊。那你可以的。我可以啊，香菜它，我们认为不是香的。隔壁的饭怎么那么小？我小碗的。哦，你点到小碗？对，我点小的。好，谢谢。旁边那个都有蒜头、辣椒可以加。好。他这个要加哪里？加汤、加面、加饭都可以。他说半价。他这是羊肉汤。对，羊肉汤。这样看起来好像羊肉面比较好。哎，这个赞呢，我喜欢吃蒜头。他这是生炒羊肉。对。然后九层塔是随便加，好吃吗？还不错，赞的。喜欢吃蒜头的一定要加。啊，我点小碗的了，会辣吗？不会，一点点，不会特别辣，可是很好吃。它是小碗的，可是我觉得如果是小姐来吃，应该搞不好吃不太完。啊，我想说我又点别的，我就点小碗的。清汤，姜丝清汤，感觉还不错，姜味蛮重。我喜欢吃姜 ，OK 啊，有羊肉的味道，可是不是很重。你不能这样讲，我会吃羊肉啊。如果你不是食量很大的，点大碗的两个人吃是可以的。这蒜头真的很好吃，强烈建议来吃的一定要加吃虾的羊肉，味道不会很重，有一点甜甜。羊肉从哪边来的？羊的身上。不，我们哪里有羊？我不知道，高雄有吗？我第一次看到九层塔就我们用生吃，一般不是说会丢下去直接炒，还蛮新奇。我觉得应该点小碗，有点大。你不是说十块钱，差十块钱而已。对啊，差十块钱。我想知道他小碗到底多小。他说小辣其实没有很辣，就是有个香味，不是蒜辣那一种。这个它就是大蒜跟羊肉还有辣椒炒一下，然后再加一点葱，味道不会很重，觉得蛮好吃。蛮好吃的。觉得蛮好吃，觉得蛮好吃，觉得蛮好吃，觉得蛮好吃。不错，下次经过我们再来吃。好像有点热哦，你就吃冰的话。好，我带你去吃我的蚵仔冰。羊肉龙不错吃，不错吃哈。我没想到它大碗这么大。好了，现在刚好顺便试一下车。这台没有声音了、哦。哎、欸，这个是拉力油，它从以前到现在拉力油，它就没有改过，下面有个洞。嗯。哎、啊，表开了加，跳表的表。有一个表。感觉现在还有这种卡带的、啊，如果有可以，不知道可不可以放哦？应该可以啦。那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前脚而已，啊，再看有没有漏油那些而已。底盘 OK 啊？这算女用车吗？算啦。后来你看为什么？你看这东西化妆品的。后来我研究了一下，我刚收抠了下来一些分析，我用我的分析，你用什么分析？因为我这样啊，搓一搓，嗯，对，这是女生的粉。这冬片，它这个有个防尘的盖子啊，它这个坏掉一次要叫两层，一层就是比较厚的，一个是上面的玻片，那个都会很容易脆掉。哦、上面是玻片，啊、下面有一个固定，那一个都会，两个都会脆掉。今天休假，礼拜三啊、哦？为什么你要跳礼拜三？为什么是礼拜三？为什么是礼拜三？隔壁传的，好吧，被冲，被冲。那我们嘞，这边要什么？要吃到芋头，不然不行。清源好像是连锁的，连锁的、哦。对，我还第一次吃哎。这一下，贡丸。哦啊。对，芋头没错，没有多肉。它不会很甜的。它的冰打得很细。对啊。你是很爱吃芋头。对啊。它有一个小用餐空间，跟一般饮料店不一样。这是打成泥的吧？嗯，尤其是整颗下去做的，那不错。完食了，看到完食，感恩，我真的是把它吃完了。啊，好可爱的碗，好吃吗？只要是芋头就是赞。可是呢，芋头它打成泥，真的蛮浓腻的，嗯，也不会太甜。因为我们现在假如老了我看的兄弟，其实这个对我们来讲，我觉得还可以接受。虽然它是甜的，可是没那么的夸张。那、啊、你觉得呢？我觉得不错啊，不会特别太甜。对，太甜我们就不行了，年纪大了不行了，小朋友可能没差，对我们来讲不行，负担。你看哦，我们虽然有去吃东西，我们都是有
有缴费的哦。啊，这台我们就收到了哦。这个不晓得就是几个月后的一台公益车，看起来会是明年的啦。试完了，引擎油真的比较麻啊，没有什么特别的异音，可能内装有一点稍微麻麻的这样而已。其他的功能还好啦，冷气刚窗户关起来就是有冷啦，因为冷媒不见了，它不可能开在又有冷媒了。底盘开起来听起来是没有什么异音，原则上可能就一样的，顶起来可能就看一下。我是觉得底盘漏油一些，我觉得应该是烂平的，久了一定会的啊，反正就检查一下啊，就一台很赞的公益车啊，我们要穿针下去。其实我一走的时候，这个车主他的妹妹就是叫我们来的那个。眼睛都红了，我叫他拍照，他说不敢，因为他真的拍了，眼泪就喷出来了，对，他舍不得。所以这个他们去换新车可以折抵，他们也是一样都舍不得。就是旧换新可以折抵五万或甚至更高，可是对他们来讲就报废了。他们宁愿把这台车捐出来，他影片还可以看得到，偶尔想到的时候还可以看一下，影片永流传。你大家都有感情，对，你就是有感情的东西。好，这个是成功。好，喜欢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开启铃铛哦，耶、yeah。刚好今天来土城吃一下美食，或者有更好吃的再帮我下面留言，我们再来吃。对了对了，打个广告好了。这车啊，他跟我们联络是他先生嘛，目前在开这个姐姐的妹妹，他是开了一个猫的旅馆，他只有猫没有狗啊，养猫。如果您出国没有人可以照顾的话，可以送过去给他们去顾。还没开业，还没开业啊，先加装潢了，人家做公益，我们帮他做一下免费的广告。好，我们就回去了，车也试了，电话也来了，好，耶，拜拜。Ultra Dash S 三。地表最高 CP 值行车记录器，所以小姨子是姐姐，大姨子是妹妹。没有，大姨子是大，看多一个大姨子，拢会塞啦，那这个称呼啦。人家不是问说，哎、欸，泰山，你有没有乳名？乳名是什么？奶奶的名字。不是乳名，就是你小时候在吃奶的时候，人家叫你什么？哦，人家叫我死鬼。哦